苹果你还在啃着吃吗？把它和鸡蛋放在一块蒸，止咳润肺，软糯香甜。首先准备一个5毛钱买的苹果，从1/3处切开，用勺子把瓤去掉，不要扔。挖一个鸡蛋大小的洞，放入碗中，打入一个正经的母鸡蛋，再加入2块冰糖，盖上刚切下来的盖子，加入半碗清水，吃的时候连汤一块喝掉。锅中水开，放入蒸屉中，盖上盖子，中火蒸25分钟。美食制作完成，感谢大家支持。